麒麟的质量啊，什么也是有口皆碑的。我们在目前在国内所有同行业内，我们的研发投入是最高的。在我们看来，还有很多路要走，还有很多要研发的方向。个人体会啊，因为我们公司也有清洗机嘛，就是我觉得它的，因为可能清洗跟焊接不同，它产生的粉尘啊什么的特别大。对，好像它的特别是如果双摆的话，它的故障率会比焊接的还要高，会高很多。这个您怎么看待？就是说这个技术的这个应用的领域。双摆技术现在目前为止呢，就是我们在清洗上面的这种所花费的这个精力也是比较多的，就是包括我们清洗从第一代20C 系列，现在刚刚升级到了30C 系列，那我们20C 呢，当时呢是基于部分的市场需求，来演变的一款产品。但是随着客户的应用扩大呢，就是它的要求，它的这个附加功能越来越多，它已经无法满足客户的这种包括寿命在内的和功能在内的需求。所以说后来呢，我们就又研发了30C 系列，相对来说30C比起来20C它又升级了一代。但是在清洗这里面，在我们看来还有很多路要走，还有很多要研发的方向。您觉得您的产品核心优势是什么？麒麟的研发成本比较高嘛，可能在同类产品里面属于研发占比也比较高，自产占比比较高，研发投入比较高。那么这是您的角度。那如果从用户的角度呢？您的这个研发投入，就是您的产品因此给用户提供的价值是什么？我们麒麟呢，现在拥有30多人的研发团队，我们全公司有180多人的这个整个的队伍，那么在整个国内来讲，我们是极具竞争力的企业，是客户值得依赖的企业。我们不会因为做某个产品的失败而逃走，我们也不会因为市场的环境轻易的离开这个行业，所以说从技术上来讲，我们值得客户依赖。我们的研发所有的方向都是要跟客户站在一起。那我想问一下，就是说你的研发是跟客户站在一起，就是麒麟怎么去实现这个？您是通过什么方式收集客户的痛点反馈？我们目前我们在国内有4个办事处，除了深圳和东莞之外，然后我们每个办事处呢，我们会有配有5到6个售后技术人员，他们都是在第一线不停地收集客户的各种各样的需求。那么我们全国我们拥有15名销售，包括海外市场的销售。那么我们这些除了我们销售自己的产品和解决客户困难之外，我们更多的还要收集客户的需求我们来分析完是否会纳入研发体系。那如果说是超过50%以上的客户都希望麒麟研发一款产品，那我们一定会去做，并且加大资金和加大投入力度。您在国内是有4个办事处，咱在海外对于海外用户的售后方面是怎么考虑的呢？我们现在在海外，我们目前的服务能力只能服务到国内。我们目前给出来的方案还是就是备用机的方案，就是针对目前的这个手持激光应用，包括不限，因为您的产品系列除了手持，还有工业，对，还有3维机械手的。对的。对于这些应用，您的公司的战略和新品的开发方向整体是什么？就是说短期来看，我们就说明年这1年。最近这几年，您的研发方向？那经过这么多年的发展和验证呢，就是我们认为未来量最大的还是属于手持焊接类，手持焊接类。那么手持焊接类目前在24年之前，所有的这种手持类，它都是以水冷为主导的，我们叫做激光主机，那所有的激光主机是以水冷为主导。那么在我们看来呢，
激光主机的体积和重量，包括运输都是非常不便利的，但它花费了很高昂的成本。而风冷市场的出现呢，会改变这一现状，它的体积将会是桌面式的，它的重量将是以论公斤来计算，所以说我们将会出现一个新词叫手提激光，有点像打标那种，就是那种。它可以任意性质的，就是接下来它发生的会各种各样的变化。一旦这个风冷成熟了之后，它可以是桌面式的，它可以是高空的，它可以是在各个工地使用的。就真正的归入五金工具。对，它将会变成，它不将再是一台设备，它将是一个工具，在焊接领域的一种焊接工具。所以您的新品研发方向会更贴合，让它这个风冷化的趋势。我们将会大力的研发关于风冷的全闭环系统，我们将很快推出我们的全闭环系统，就是风冷系统。大约什么时候能推出？我们计划是11月份。那很期待呀。它其中包含了对这个掷弹的管控啊，对这个光源的这种管控啊，包括对这种各个信号的这种收集啊，它的系统将会更智能的。对啊，这个系统是一个比较核心的，就是您将拥有自己的这个系统。麒麟一直拥有麒麟的系统，现在目前为止，整个手持界所有的系统类，至于源代码开发的只有麒麟一套系统。但是就是说，以前它只是控制腔体嘛，对的，但现在要延伸到光源，对，要延伸到光源，要延伸到光源内部的，包括光纤的接口，包括光源的热量，包括它的功率大小。好吧，那么说到未来的趋势，您觉得是风冷是它从量从各方面是一个最大的一个发展趋势。对的。那么有2个点，技术方面点问一下，第一个就是风冷的手持焊，您觉得是加冷凝的和不加冷凝的？因为现在有2种方式嘛，对吧？是哪一种会更偏主导、更优？所有的人们的期待都是希望这台机器没有故障。基于这个原因和原理的技术方向来讲，它一定是没有任何的辅助性的东西，才能达到零故障。就是说不要冷凝。对。但不要冷凝会给那个激光器的散热啊，那个头比较近的散热问题都是大家所考量的，我相信它不是一个技术难题。那第2个问题就是手持，毕竟就是它像您说的成为五金工具，它毕竟是个激光嘛，属于4级安全类产品，对吧？对的。您怎么看待手持激光产品的安全性？就对于用户的使用安全？在这个上面，麒麟有很多的这个发言权。我个人认为，因为我们坚持手持有很多不可为，也有很多不可以做，甚至严格的要求客户不允许做的，就是安全防护的不能缺失。但是在手持应用被泛滥的这个年代呢，手持已经被应用了各种各样的已经对安全开始忽略了，甚至有很多人，我们也见证了很多人的受伤，甚至眼睛受伤、身体受伤。那当然我也希望就是能就是参与所有的这个激光行业的这种友商们，在设计任何一款产品有关激光焊接的领域的产品的话，多考虑这个防护、安全防护。那就是您能不能具体提示一下，应该怎么去考虑，或者说怎么样才能是您觉得比较？我们目前为止，麒麟所有的产品，手持类产品出厂的时候必须标准配置安全防护眼镜，这是其一。第2，我们在我们的所有的机器的说明里面都有一节安全培训课程，安全培训视频。我们的要求是客户必须了解过、看过安全培训视频之后，才可以去操作这台机器。其实手持系列，我觉得焊接可能相对还好，因为它是接触金属啊，就是操作者可能不太容易误触，或者是，但是清洗我感觉是更危险，对不对？因为它是离开这个工件的。您刚才都讲了，就是麒麟呢在手持系列发展了很长时间，唯独清洗的产品发展的很晚。那么
我们在18年研发出手持激光焊接头，19年就发现它可以完成清洗。但是我们当初无法找到更安全的办法来防腐的，所以说我们就停滞了这款产品的开发。也就直到我们开发20C，我们依然没有找到办法，但是市场所迫。对，我也是一直很好奇，因为麒麟在就是双百焊其实走得很前面，但是在清洗确实感觉是比较。我们一直喊一个口号，就是不能安全使用的任何工具将不能被认可。我们的研发也是要求，就是如果说一个产品你可以做的技术落后，但是你坚决不允许有安全隐患。你可以功能少，你不可以有安全隐患。非常负责任的一个。所以说，我们就放弃了有关一部分的不安全的有安全隐患的产品的开发。咱们现在的所有系列的产品是针对连续的光源做的多吗？针对脉冲的光源做的多吗？脉冲的光源还是就刚刚我所讲的，当然脉冲的光源在清洗行业里面，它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光源，就是它对人体的伤害不像连续那么那么夸张，但是它也有弊端。它的弊端就是它的使用距离、它的工作范围是受限的。所以说我们还一直在关注，就是要做一款什么样的这个更好的、更适应于人意的民意的这种清洗产品。目前呢，我们也在开发脉冲的这个清洗产品。好，这个麒麟的很多的新的产品我都非常期待，这个全闭环的功能的这个生态，包括更安全的焊接清洗手持类。